中国经济这回是真的要凉透了。2025年2月，中国国家统计局甩出一记重磅炸弹，居民消费价格指数 CPI 同比暴跌 0.7%， 创下13个月来最惨纪录，连路透社预测的 0.5% 降幅都被狠狠打脸。更扎心的是，工业生产者出厂价格指数 PPI 同期下滑 2.2%， 双双陷入通缩深渊。这可不是什么小打小闹，而是中国经济坠入死亡螺旋的血淋淋信号。统计局还硬着头皮解释，说这是春节错月、假期和大宗商品价格波动搞的鬼。可笑的是，台湾2月 CPI 涨了 2.36%， 欧元区飙到 2.4%， 英国更是高达 3.7%， 人家也有假期，怎么就没掉进通缩坑里？中国这边倒好，国务院1月20日刚祭出消费补贴大招，结果2月 CPI 还是负数，这说明啥？通缩这头怪兽压根没被驯服，反而张开血盆大口，准备吞噬14亿人的生计。先来看看这 0.7% 的跌幅有多吓人。根据国家统计局数据，2月 CPI 环比下跌 0.2%， 比1月 0.7% 的涨幅直接翻车。更要命的是，剔除食品和能源的核心 CPI 居然跌了 0.1%， 这是2021年1月以来首次下滑，直接跌破100大关，创下4年来最低纪录。啥叫核心 CPI？ 这就是老百姓真实生活的经济晴雨表，这数字一崩，等于宣告春节后中国人的钱包彻底瘪了。再看分项数据，食品价格暴跌 3.3%， 其中蔬菜价格崩了 12.6%， 牛肉、水果、蛋类全线跳水，消费品价格下跌 0.9%， 连交通运输和邮递价格都撑不住，跟着下滑。这不是单纯的物价回落，这是需求全线崩溃的警报。根据彭博社统计，2024年中国 CPI 全年仅涨 0.2%， 就已经是通缩边缘的危急状态。而2025年开年2个月，1月涨 0.5%， 2月直接跌 0.7%， 这落差简直是坐过山车直奔谷底。工业这边更惨， PPI 同比下降 2.2%， 连续30个月负增长，意味着工厂出货价连年缩水。根据中国工业和信息化部数据，2024年中国制造业产能利用率仅为 74.5%， 创下近10年新低。工厂没订单，工人没活干，这通缩的寒风已经吹得企业瑟瑟发抖。你以为政府没招吗？错了。1月20日，国务院大手一挥，推出消费补贴政策，手机、平板、智能手表单价不超6000元，每人每类补贴一件，最高500元，按最终售价 15% 算补贴。听起来挺美，可这政策落地才1个月，2月 CPI 就暴跌 0.7%， 这不是打脸是什么？根据商务部数据，2025年1至2月，全国数码产品销量仅同比增长 2.1%， 远低于2024年同期 8.7% 的增速。补贴砸下去，连水花都没溅起来。更讽刺的是，政府还加码以旧换新，动用3000亿超长期特别国债刺激家电和电动车消费。可根据中国家用电器协会统计，2025年1至2月，家电内销额同比下滑 3.5%， 电动车销量增长仅 1.8%。这3000亿扔下去，就像扔进无底洞，连个响都没听见。马来西亚拉曼大学经济学家黄锦荣一针见血，中国需求疲软到骨子里，补贴这种小打小闹根本救不了大命。通缩这玩意儿可不是物价跌点就算完。宝银资产管理首席经济学家张志威警告，中国已陷入通缩死亡螺旋，失业潮就在眼前。根据国家统计局数据，2024年中国城镇调查失业率已攀升至 5.3%，
实际失业人数超过2000万。而2025年通缩加剧，情况只会更糟。中国社科院预测，若 CPI 持续负增长半年以上，失业率可能突破7%，新增失业人口高达3000万，总数直逼5000万。再看企业这边，根据中国中小企业协会统计，2024年全国中小企业倒闭率达 12.6%， 涉及就业人口超4000万。2025年通缩压力下 ，PPI 连跌30个月，工厂利润被挤干，裁员潮已经开闸。拿个小厂算账，年收入500万，毛利 15%， 本来赚75万，现在 PPI 跌 2.2%， 成本却涨 5%， 利润直接砍到40万，再加上订单缩水 20%， 这厂子基本是在等死。放大到全国，500万家中小企业里，至少 30% 熬不过这波寒冬，那就是150万家破产，2000万工人饭碗砸烂。消费端更惨。2025年2月，全国零售总额同比下降 1.8%， 创下3年新低。根据中国人民银行数据，居民储蓄率已飙升至 38%， 比2023年高出5个百分点。这说明啥？老百姓不敢花钱，宁可捂紧口袋等死，也不愿消费。商务部长王文涛急得直喊消费能力和意愿偏弱，可这弱到什么程度？根据阿里研究院数据，2025年1至2月，淘宝天猫平台交易额同比缩水 6.8%， 京东跌了 5.3%， 拼多多也跑不掉，下滑 4.9%。电商都这样，实体店还能好到哪去？内需崩了，出口还能撑一把吗？别做梦了。中美贸易战越打越狠，美国2025年初对华加征 25% 关税的传言满天飞。根据海关总署数据，2024年中国对美出口额占总出口比重已跌至 15%， 但仍高达5100亿美元。通缩下，企业为了保订单，只能在全球打价格战。根据世界银行统计，2024年中国出口商品平均价格下跌 3.8%， 利润率被压到 5% 以下。现在再加 25% 关税，等于直接把中国商品踢出美国市场。更要命的是，国内产能过剩已经病入膏肓。根据国家发改委数据，2024年中国钢铁、水泥、煤炭等行业产能利用率均低于 70%， 库存积压超 1.2万亿吨。工厂没订单，工人没工资，通缩这把刀已经砍到了中国经济的命根子。最离谱的是啥？就在两会期间，政府还想给老百姓灌正能量，结果国家统计局冷不丁甩出这通缩数据 ，CPI 跌 0.7%， PPI 跌 2.2%， 这脸打得啪啪响。二老板在政府工作报告里信誓旦旦，2025年实施适度宽松货币政策，降准降息，保持流动性充裕。可根据央行数据，1月社融规模号称创纪录 31.5 万亿 ，M1 却只涨了 1.2%， 这水分挤一挤，等于白忙活一场。统计局的董丽娟还嘴硬，排除春节影响 ，CPI 其实涨了 0.1%。这话谁信啊？彭博社直接对回去，中国通缩压力全球罕见，核心 CPI 跌破100，经济基本面已经烂透。路透社更不留情，中国政府的消费刺激像个笑话，3000亿国债砸下去，连个泡都没冒。这通缩噩梦才刚拉开序幕。根据 IMF 预测，若中国 CPI 再跌3个月，2025年 GDP 增速可能跌破 4%， 比政府 5% 的目标低一大截。失业率飙升，工厂倒闭，消费崩盘，这3座大山压下来，14亿人谁能喘口气？更别提房地产这颗定时炸弹了。根据中国房地产协会数据，2024年全国房价均跌 12.5%。2025年1至2月成交量再缩水 15%，
老百姓财富缩水超20万亿，谁还敢花钱？回想2020年，中国经济还能靠出口和基建硬撑，可现在呢？出口被贸易战堵死，内需被通缩掏空，政府手里那点补贴和降息，根本就是杯水车薪。商务部还在喊支持高质量发展，可这高在哪里？质量在哪？老百姓只看到菜价跌到白菜价，工资缩到白干活，日子过得像白开水，连点咸味都没了。说到底，中国经济这几年就是在钢丝上跳舞，靠着政策漏洞和低价血拼撑场面。现在通缩怪兽来了，美国关税又补一刀，这场狂欢彻底散场了。5000万饭碗摇摇欲坠，14亿人瑟瑟发抖，政府还在那画大饼喊口号，想翻身，除非天上掉馅饼，不然这波寒冬怕是要冻死一片人。中国经济的好日子一去不复返了，你说这日子还能咋过？